除了厨房的空间外，冰箱也属于产生异味及脏乱的一级战区。Teresa 将收纳厨房的方法沿用至冰箱上，把冰箱想象成系统柜，分成一格一格的放入起司球、水果等，要吃什么就去相对应的盒子拿。就算是小孩自己吃完的零食，也可以顺手学会收纳。一盒一盒的分装，避免忘记还有多少库存，才不会过度囤积，成为臭味根源。